上星期直播带大家看了饶河夜市，从台北车站到饶河夜市最快的方法其实是坐火车，6.4公里的路程，坐地铁要转车，还要过6站，坐火车一站直达，而且区间车每6分钟一班，价格还比地铁便宜，只要3块钱。车站门口每天都还是会看到熟悉的街友身影，我常在想，如果有一天经济陷入困顿，我会不会也选择当街友？应该不会，因为街友每天吃饱睡，睡饱吃，没啥运动，应该很容易生病，生病是件痛苦的事情。所以如果我没钱了，我应该会去乡下种田，至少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要坐火车先到负1层，台北人可不是这么说的，一般都说到地下1楼或是到 B1， 然后会经过伴手礼一条街，这里的伴手礼比网上大概贵 15% 左右，因为品牌比较大，而且店面集中，所以贵个 15% 也属于合理。再来经过高铁站进站口，隔壁就是搭火车的进站口了，来刷个悠游卡，再往 B2， 就是火车站的月台啦。台北火车站建于1923年，现在看到的建设则是1986年启用的第4代车站。不要看车站小小的，平均每日进出人次为52万。区间车是城市之间连结班次最多的车种，所以低价与简单为重要的标准。上车之后，红色的座椅为博爱座，没有老弱妇孺的时候，当然你也可以坐。如果碰到有需要的，记得要让座。很快，6分钟就到了，是不是比地铁还快？下车之后按着指标走，走出车站大约再走3分钟，然后看到这个亮亮的慈幼宫，旁边就是饶河街啦。上星期夜市大吃大喝直播，看的有没有很爽？下星期再来一次，如何？